日本天皇夫妇启程，乘皇家飞机参加女王国葬。59岁雅子皇后惊艳。伊丽莎白女王的国葬排场很大，几乎所有国家都会派代表出席。日本天皇夫妇也收到了邀请，面前已经准备就绪，要飞往白金汉宫参加葬礼。日本天皇夫妇已经启程，乘皇家飞机参加伊丽莎白女王的国葬。59岁的雅子皇后真是惊艳。英国女王多次访问日本，跟美智子皇后交情不浅，因此天皇夫妇决定亲自前去凭吊。根据日本媒体报道，德仁天皇和雅子皇后已经启程，乘坐豪华的皇家飞机飞往英国伦敦。此行的目的就是参加女王的国葬，在机场跟粉丝挥手告别。到达现场之后，天皇夫妇会入乡随俗，乘坐英国王室的巴士前往葬礼现场。前一天，查尔斯会举行招待会，天皇夫妇会先参加白金汉宫国宴，之后第二天出席国葬。英国王室发言人已经宣布，查理3世会举行世纪招待会，在白金汉宫款待全球的贵宾。全世界最有头有脸的人物都会在伦敦欢聚一堂。女王的葬礼果然排场十足。按照日本的传统文化，认为死亡是一件不吉利的事情，因此王室成员不会出席外人的葬礼。但是这回却直接破例，天皇夫妇选择启程参加伊丽莎白女王的葬礼。3年前，德仁天皇和雅子皇后继位，由于处于特殊时期，一直没有安排外访，因此参加英国国葬是天皇夫妇首次外访，自然备受外界的关注。根据英国媒体爆料，由于参加国葬的宾客太多，因此不得不一起乘坐皇家巴士，就连美国总统拜登也不例外。天皇夫妇亲自出席，可见对伊丽莎白女王有多重视。5年前，泰国普密蓬国王去世，当时日本王室也派代表参加葬礼，正是文仁亲王和纪子妃。那个时候的雅子备受适应障碍症困扰，推掉了大部分王室公务，才给了纪子妃可乘之机。如今雅子皇后虽然已经59岁，但是状态还是好的没话说。自从加冕为日本皇后之后，雅子的状态越来越好，每次亮相都笑脸盈盈，自信乐观的心态让粉丝终于放心了。这是德仁天皇继位以来首次外访，因此王室极其重视。天皇夫妇转机抵达机场的时候，文仁亲王和纪子妃亲自送行，在机场挥手送别天皇夫妇。日本王室的礼服以保守著称，雅子和纪子都选择灰色系套装，表达了对女王的哀思之情。如果按照以前的情况，会有文仁亲王夫妇前去奔丧，但是这次天皇夫妇却亲自出席。从机场的路透照也能看出，雅子皇后状态好的没话说，给人一种惊艳的感觉。每次跟纪子妃同框的时候，无论颜值、气质还是学识，都是雅子皇后胜出。这回自然也不例外。雅子皇后虽然到了奶奶辈，但是气质优雅、端庄大气，状态真是不减当年。雅子是哈佛大学的高材生，也是最有前途的外交官，精通7、8门外语，是王室里最优秀的女眷。由于是要去参加葬礼，雅子皇后丝毫没有抢风头的意思，浑身上下只佩戴了一条珍珠项链。从维多利亚女王时代，英国王室就流行在葬礼上佩戴珍珠，日本雅子皇后也遵循这一传统。虽然脸上有了些许岁月的痕迹，甚至眼角也出现了细纹，但是雅子皇后却依旧这么惊艳。俗话说，岁月从不败美人，无论美智子还是雅子，总是给人一种恬淡幽静的感觉。这次女王的国葬为期4天，天皇夫妇将携手亮相。根据日本媒体报道，这是雅子皇后加冕后的首次外访，在国内引发了巨大的关注度，相信会给我们带来不少惊喜。日本王室的着装一直很沉稳，再配上雅子皇后的淡雅气质，简直就是美如画卷。俗话说，岁月不败真美人。59岁的雅子皇后状态不错，跟德仁天皇一直很恩爱。整体礼服简约大方，腰部还有一个中国盘扣，将中国风元素完美融合进去。20岁的爱子公主也罕见出镜，一身黑色丧服中规中矩，乖巧懂事的样子得到了粉丝的称赞。都说父母是孩子的第一任老师，有雅子皇后这么优秀的母亲，爱子公主的仪容仪态也是满分，备受日本民众的喜爱，支持率甚至超过了王位继承人悠仁亲王。